西瓜好漂亮。这西瓜也太小了吧？好小哦！没有吃过这么小的西瓜。超甜的。这皮可以吃哎，籽也可以吃。真的假的？肚子种出西瓜来的，对啊，我们小时候大人都是这样骗人。是不是你？第三个选项有没有可能是从树上摘下？不可能，不可能。他们现在在帮花授粉，有吗？有吗？你第一次看到这么多西瓜，对不对？你这颗好像很漂亮哎。哇，好可爱，还有一个西瓜的袋子哎。我们可以协助宝贝除了西瓜的下巴，哎，猴子